大家好，圣诞节快到了，今天教大家做百里香黄油烤鸡。首先来看一下烤鸡本身需要的原料，我们还会用到土豆和其他的配菜，这些一会儿再说。首先把百里香的叶子给捋下来，这里你也可以用其他的香料，像是迷迭香之类的，或者用干燥的香草碎也可以。把这些叶子细细的切碎，然后倒入黄油中，黄油已经充分的在室温下软化了，然后再倒入适量的黑胡椒和盐，把这些都拌匀，放在一旁待用。然后把蒜头的根去掉，直接整头拦腰切半，把柠檬也切成一半，然后再把洋葱的皮给去掉，切成4个厚片。配料都准备好之后，来准备这个鸡。把手指从鸡肚子上面的皮肉连接处这样插进去，然后分开鸡胸部的皮和肉。这2块皮呢，在中间的胸骨有相连，所以呢就在胸骨的2侧这样操作，让它形成2个空的口袋。小心一点，注意不要把皮给弄破了。然后把之前拌好的百里香黄油给塞到这2个皮下的口袋之中，然后用手按住下缘，用另一只手帮忙把这个黄油均匀地分布在鸡胸的皮的下方。这样做呢，可以让鸡胸肉吃起来口感更加湿润，也能够让鸡皮烤得更脆。把大部分的黄油都塞进去，然后就这样慢慢的这样按摩一下，帮助这个黄油均匀的分布。然后留下一小块的黄油，再把它搓到这个鸡皮的表面，把整个鸡都这样按摩一遍。然后这个时候鸡翅尖是塞在鸡身子的下方的，这样把它塞好之后，把这个鸡提起来，把之前切好的一半的柠檬放进去，然后百里香放1支，然后之前切半的蒜头直接放进去，这里留下几个蒜头，一会儿还有其他的用途。再把另一半的柠檬放进去，然后拿一根棉绳把2个鸡腿绑在一起。这样鸡就准备好了。然后来准备土豆，把土豆去皮之后呢，切成3-4公分的大块就行了。找出一个烤盘来，首先把土豆放到烤盘中，然后倒入1大勺的油和适量的盐和黑胡椒，把土豆和这些调味料拌匀，然后把这个土豆推到这个烤盘的4周，把中间空出来。把之前切好的洋葱片给排在中间，然后再把之前保留下来的几个蒜头和2支百里香给放进去，然后把准备好的鸡拿上来，把这个鸡放在洋葱的上面，让这个鸡的下方呢有一些空隙，这样它一会儿烤的时候受热会比较均匀。然后在鸡的表面均匀的撒上1层盐，这个盐的用量要大一些，因为这个一整只鸡就是靠这些盐来调味的，所以呢，当你觉得这个盐的量应该够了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再多加一些，然后再撒上1层黑胡椒就好了。这个时候烤箱应该已经预热好了200度，把烤盘放在烤箱的中层，我烤了大约100分钟，按照你的鸡的实际的重量来计算烤的时间，大概是每500克的鸡需要20到25分钟的时间。然后呢，中间我加入了一些配菜，一些甜椒还有洋葱这些配菜呢，你可以随意的添加，还可以加西葫芦、南瓜之类都可以，只需要注意这个配菜熟的时间就行了。
我的配菜呢是在离最后烤好的时间还有30分钟的时候放进去的。鸡从烤箱拿出来之后呢，烤箱先不要关，我们一会儿做酱汁的时候还需要用到，用叉子刮一刮，可以发现这个表皮已经烤得很脆了。然后这个时候拿竹签测试一下，把它插入鸡腿最后的部位，如果流出来的肉汁是透明的，就说明这个鸡已经熟了。烤好的鸡呢，把肚子里填入的那些东西都给掏出来，然后放到一旁，放在一个已经加热过的盘子上，松松的盖上锡纸，然后再盖上毛巾保温，让这个鸡在旁边休息一下。这个时候呢，再把盘子里烤好的土豆和其他的配菜都给夹出来，放在一旁。然后现在来开始做酱汁，往盘子中倒入2大勺的普通面粉，然后把这个烤盘放回烤箱，再烤8分钟。烤好之后呢，把烤盘里所有的东西都倒入到一个锅里，然后倒入开水，同时也用开水把烤盘给冲一冲，把这个所有的东西全部都倒进去，不要浪费掉了。总共倒入了大概500毫升的开水，然后把这一锅煮开。之前加入面粉呢，是为了让这个酱汁有一定的厚度。这个时候你看一下，如果表面有很多油呢，可以拿一个勺子去掉一部分。然后煮开了之后呢，加盐调味儿。这个时候就可以稍微的收一下，收到你喜欢的浓度。收好了之后，把这个酱汁过滤一下就可以了。如果一整只鸡上桌呢，就把刚才的配菜放在一个大盘子中，然后把鸡再放在配菜上，和酱汁一起上桌就可以了。如果你要分割这个鸡呢，也很简单。首先用刀从那个鸡腿的连接处进去，把2个鸡腿卸下来，用手直接掰下来就可以了。然后鸡翅也是同样的方法掰下来，然后从鸡胸的边缘和鸡胸骨两边分别入刀，把鸡胸肉给完整的切下来。装盘的时候呢，从刚才的配菜中取出一部分来，把切好的鸡肉放在旁边，然后我还加了一些蜂蜜烤胡萝卜，这是另一道配菜，我们下一集再讲。然后浇上之前做好的酱汁就可以了。烤鸡它本身呢，其实是非常简单的，只是需要注意一下温度和时间的控制，让这个鸡肉的熟成能够刚刚好。然后呢，防止这个鸡胸被烤得太干太柴，然后稍微注意一下这个配菜出炉的时间和鸡出炉的时间，就是注意一下这个各方面的一些细节就可以了。希望大家喜欢这道圣诞特辑百里香黄油烤鸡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